大家好，今天分享的是 iPad Pro 2020与 iPad Air 第四代的20项比较，到底要选择哪一台呢？看完影片告诉您。谢谢大家来到我的频道，我的频道主要是3C产品的生活应用，包括了 iPhone、Apple Watch、智能家居以及 AirPods。如果各位对这类的影片有兴趣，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小铃铛，以接收最新的影片哦。本影片将分为21个章节来为大家说明，大家可以点选影片的说明栏，快速的连接到你想要看的章节哦。影片左方是今年3月初的 iPad Pro 2020 11寸，右边呢，则是在10月份才上市的 iPad Air 第四代。打开包装看一下有什么不一样。左边是 iPad Pro 11寸，右边是 iPad Air 的第四代。两者的萤幕看起来差不多大小，实际上左边是11寸，右边是 10.9 寸。我们再翻过来，在背面部分可以明显看出来，左边 iPad Pro 的摄影镜头多了一颗超广角的镜头，以及多了 LiDAR 的扫描仪、闪光灯。其他下方的萤幕接点，侧面的给 Apple Pencil 充电的，还有就是都是具有 Type-C 的连接口。比较一下两者的尺寸，长宽其实都是一样的，只有在厚度部分 Air 少了 Pro 大概 0.3 mm。 再来是盒装的部分，说明书底下放的是 Type-C 的连接线以及充电头，只是呢 iPad Pro 它的充电头是18瓦，而 iPad Air 第四代则附赠的是20瓦的充电头。这个表格列出这两代平板比较的20个项目，主要是红色的这样是比较优胜的部分。接下来我们逐项来做说明。首先是萤幕的尺寸部分， iPad Pro 的萤幕尺寸是11寸，而 iPad Air 第四代则为 10.9 寸，少了那么 0.1 寸。由于 iPad Pro 的尺寸跟 iPad Air 的长宽是相同的，所以11寸的 iPad Pro 它的萤幕占比更高一点，但是就是因为只差 0.1 寸，视觉感受起来并不是太大的明显差异，除非我们将两台平板近看来做比较，才能感受到11寸的 iPad Pro 它的萤幕边框尺寸较为的狭窄。经过边框的实测， iPad Air 的边框宽度约为9公里，和 iPad Pro 它的边框的宽度降为到8公里，仅仅少了 0.1 公分，也就是1公里。而再来是亮度的部分， iPad Air 的第四代它的最大亮度是500尼特，而 iPad Pro 它的亮度提升到600尼特，多了100尼特。同样的，如果不常在户外做使用，萤幕亮度在室内看起来并没有明显的差异。左边的 iPad Pro 为了 Apple Pencil 的书写更像笔的触感，这一台 iPad Pro 贴上了类似纸材质的雾面保护贴，所以亮度看起来会比较减少一点。再来是安全认证部分，新款的 iPad Air 第四代最大的改变就是取消了原来在正面的实体 Home 键，仍然拥有 Touch ID， 只是改到了顶部的电源按键里面。这也是 Apple 首款使用指纹电源键设计的设备，也让电源键比起 iPad Pro 的电源键还要大，而且它在表面上还覆盖了一片蓝宝石，提升按键的质感。而在 iPad Pro 上的 Face ID 经过了重新设计，即使我 iPad 拿板也可以正常的做辨识哦。在 iPad Air 第四代部分有分为三种实际解锁的方式，第一种是短按电源键，萤幕是关的状态，短按一下电源键，同时呢进行唤醒、点亮萤幕之外，并进行指纹的解锁。第二种方式呢，短按电源键并持续的轻触，点亮唤醒萤幕进行指纹辨识，并直接进入桌面，这是第二种方式。第三种方式呢，这是长按电源键，除了点亮萤幕进行指纹辨识之外，还呼叫了 Siri 语音助理。请问今天是星期几，几月几号？今天的日期是
2020年11月29日星期日。而在 iPad Pro 部分，从 Touch ID 改为 Face ID， 第一种点亮萤幕，并且迅速的完成脸部解锁。由下往上来进入桌面，这是第一种。第二种呢，如果有搭配到小控键盘，则可以直接按下两次的空白键或者是两次的 Enter 键，直接进行脸部辨识并进入桌面，按 Enter 键直接的进行脸部解锁并进入到桌面。相较于 iPad Air， 在点亮萤幕之后还要进行手指的指纹辨识才进入桌面，相较之下 iPad Pro 在认证上更显得直觉且方便。再来是 ProMotion 自动适应的更新率，主要是在高速动态的画面上增加刷新率，也就是每秒显示的格数，来提升萤幕滑动的流畅度。右边这台 iPad Air 跟目前最新的 iPhone 12手机萤幕都是 60Hz 的更新率，而左边这台 iPad Pro 2020款，它的萤幕则提升到了 120Hz 的萤幕刷新率。接着我们实测几个项目来进行比较。再来我们测试一下这两台平板画面滑动对于画面的刷新率它有什么影响。左滑右滑，放慢速度再来看一次。定格来看，同样的图示在 iPad Pro 的每秒显示的格数比较多，用于提升萤幕的流畅度。再来我们测试一下用平板来看漫画，测试一下画面刷新率对整个浏览漫画有什么大的影响。同样定格来说， iPad Pro 的每秒显示的格数比较多，所以在浏览漫画的时候会显得比较流畅。由慢动作回放可以看得出来，左边 iPad Pro 萤幕刷新率 100Hz， 它的显示效果要比右边 iPad Air 的 60Hz 看起来更加的顺畅。测试一下玩游戏的画面刷新率，非常的流畅，并没有任何的延迟。比较一下，左边是 iPad Pro， 右边是 iPad Air， 来看一下它跑步的动作。在奔跑定格的时候才会看到每秒显示的格数差异，高刷新率也让整个画面比较没有延迟感。如何关闭 ProMotion 的设定呢？我们在首页设定辅助使用动态效果，这边限制格率将它勾选，来将显示器的最大格率设定为每秒60格。再来是 CPU 的效能，新款的 iPad Air 第四代它的 CPU 采用 A14 的晶片， A14 是6核心的 CPU， 4核心的 GPU， 而 iPad Pro 2020是搭载 A12D 的仿生晶片，它是8核心的 CPU 及8核心的 GPU。虽然核心数不能完全代表整体的效能，但是在多核心的性能方面 Pro 具备了较强的性能。打开评分软体来进行比较，针对 CPU 来进行效能的评分。评分的结果我们看一下单核的部分，因为制程技术比较新的原因，右边这个 iPad Air 搭配的 A14 晶片它的单核效能分数1583，胜过 iPad Pro 搭配的 A12D 晶片1123。但在多核效能的部分，我们看一下，因为核心数较少，效能就不敌 A12D 的多核运作。接下来，我们以同一支影片，大概2分钟，分别在 iPad Pro 跟 iPad Air 上做输出，来看一下它的时间比较。两者都输出为 1080p， 先把它归零，开始。iPad Pro 大概花了34秒完成，我们看一下 iPad Air， iPad Air 花了45秒，两者差距大概11秒左右。测试同款游戏第一次开启的速度， iPad Air 首先打开，
测试一下重新打开 APP 的速度。一、二、三，两者都差不多。笑脸是差不多。至于记忆体的部分，右边是 iPad Air 的第四代，它的内存记忆体大概是 4G 左右，而左边这一台 iPad Pro 2020版，它的内存记忆体来到了 6G， 给大家参考。光学雷射扫描仪指的就是 LiDAR， 它是透过测量光触及物体反射回来所需的时间来确认与周围物体的距离，可以支援 AR 及景深的拍摄。iPad Pro 的2020增加了这项光学雷达扫描仪，在 AR 方面有更大的优势，并可以快速的进行对焦的动作。看一下 iPad Pro 的对焦速度，再换一下 iPad Air。我们先看一下 iPad Pro 在测距与这项软体的表现，测它的长度。除了你拉出来线之外，还有一些虚拟的黄线来自动的预测你拉的直线。那再看一下 iPad Air 的表现，打开测距仪这项软体，它在拉的时候就没有黄色那条辅助线来供你判断。在相机比较部分， iPad Pro 2020版相较于右边的 iPad Air 第四代，同样支援了 4K 的录影，但是它多了一颗1000万画素的超广角镜头，能够截取更广的画面。另外在近拍部分， iPad Air 因为没有超广角镜头，所以近拍的时候特别的大，没办法进行缩小。而在 iPad Pro 部分，同样使用在近拍，但是因为有超广角镜头，所以可以再进行缩小，照到整个范围。另外在镜头模组也多了一颗闪光灯，可以在拍照的时候让照片更为的自然，也可以在备忘录扫描的时候更加的清晰整齐。在 iPad Pro 2020多搭载了一颗闪光灯，它在拍照的效果会显得更加的自然，不会被这个黑影所挡住。我们看一下拍照的成果，换成 iPad Air 没有搭载闪光灯的拍照情形下，就会被这边的阴影所挡住，画面显得不太自然。在多相机录影的情况之下，新的机型可以支援。而在 Double Take 这个软体里面， iPad Pro 的三个镜头都可以被这个软体侦测到，包括了超广角、广角以及前置镜头。当然啦，影片在储存的时候会挑选其中两个镜头来进行储存哦。iPad Pro 的前置镜头由 FaceTime HD 相机提升到 Face ID 的原生感测相机，所以可以用来使用人像模式拍摄哦。在影片部分，不管是 4K 的影片录制、4K 的影片录制，或者是慢动作的影片录制，都具备相同的规格，但是 iPad Pro 就是多了这一颗超广角镜头，所以它能够截取更广的影片哦。这两款平板都能够透过背面的充影接点，也就是这边三个点，透过这边的充影接点与巧控键盘及键盘式充影双面夹进行快速的配对连接。这个是巧控键盘，这边也有三个充影的接点，我们将对过去，吸住马上进行充电。这款高阶配备的巧控键盘这一次也支援了第四代的 iPad Air， 主要是因为这两款的尺寸长宽相同，虽然 Air 厚度少了 0.2 公里，也能够正常的使用哦。至于巧控键盘与右边的键盘式充影双面夹的使用比较，有时间的话会另外做一集比较的影片，有兴趣的朋友可以订阅我的频道，以接收最新的3C影片哦。同样的，这两款平板也都能跟 Apple Pencil 第二代来进行配对使用，但是要注意的是，它并不能够往前相容于第一代哦，主要是配对的方式不一样。第二代的 Apple Pencil 主要是透过吸附 iPad 上面的磁力接点来进行充电，并直接完成配对，借由取下来直接使用，放回去进行充电，这种完完全全不用花时间进行配对，也不怕没电，使用起来真的是超级的方便。但是比较可惜的是，同样一支笔用在另外一个平板，
不能够直接使用，要再放上去重新的做配对，重新的做配对才可以来使用，并不像是 AirPods 一样可以直接的无缝接轨。如果要再使用到原来这个平板也是不行，需要再重新贴上去，重新的进行配对，再拿起来才可以做书写，这是比较可惜的部分。第四代的 iPad Air， 它的连接孔界面由之前的 Lightning 界面更换成了 USB-C 的界面，它可以直接连接相机、硬碟啊、显示器这种外接的设备，具有更高的通用性与扩充性，同时能够以更快的速度来进行数据传输哦。我们测试一下，透过照片的 App 来抓 iPhone 里面的照片，点选信任，这时候照片的软体就会有手机的输入选项，藉由这个输入画面点选你要的照片或者是影片，然后进行输入，就可以将手机里面的照片传到平板来了，是不是很方便呢？接下来我们实测一下，透过这条 USB 线将手机里面的10分多钟的影片从手机端透过这条线传到平板。首先先测试 iPad Air 的第四代，看它传输的时间是多少，再跟 iPad Pro 来做比较。输入一个档案，大概 1.多 G， 输入所选的项目，大概花了34秒左右就可以将影片从手机传到平板来。那我们再测试一下 iPad Pro， 换好 iPad Pro 了，我们同样是这个10分50秒的影片， 1.12 G， 输入所选的项目，完成的时间也是30几秒，跟 iPad Air 差不多。因为这两款平板的连接孔都改为 USB-C 界面，所以都可以透过连接线来为 iPhone 充电。对于在户外没有电源插座，手机刚好快没电的时候，可以利用 iPad 来紧急为手机充电，又多了一项理由购买新的平板了。测试平板给 iPhone 充电的速度，充电前平板还有 35% 的电量，手机则为 49% 的电量，经由平板向手机充电11分钟之后，平板电量降为 27%，手机则提升为 57% 的电量，平板降了 8%， 相对的手机增加了 8% 的。 iPad Pro 附的是18瓦的充电头，而这次 iPad Air 第四代则附了20瓦的充电头，测试一下两者充电的速度。用18瓦的充电头进行 iPad Pro 2020的充电，充电前电量为 12%， 经过10分钟之后电量提升为 20%， 仅增加了 8%。 另外用20瓦的充电头进行 iPad Air 第四代的充电，充电前的电量为 24%， 同样经过10分钟之后电量提升到 31%， 增加了 7%。 相较之下，这两颗充电头在充电的速度并没有太明显的差异哦。至于扬声器的部分， iPad Air 的第四代两个扬声器的位置属于横向的放置，左右各一，喇叭是在左右两侧的下方这两个地方。接着我们测试一下 iPad Pro 2020四颗喇叭的影音效果，这边是左边的两个喇叭发出声音，现在是右边的两个喇叭发出声音。而且 iPad Pro 四个喇叭的好处是，如果我将平板直立，它也会分上下两个左侧的喇叭一起发音，或者是上下两个喇叭的位置同时发音，不会因为你摆直的摆横的固定从哪个喇叭出来。现在是左边的喇叭，左边的上下喇叭发出声音，现在是右侧的上下这两个喇叭发出声音，再调整回来横的右边这两个喇叭，左边这两个喇叭发出声音。四个喇叭一起发出声音，音效特别的好。
接着我们看 iPad Air 第四代它的两颗喇叭的效果。左侧的这个喇叭发出声音，右侧的这个喇叭发出声音，它只有在下面这个喇叭才有发出声音哦。左侧喇叭发出声音，右侧下方这个位置喇叭发出声音。我们试着将它直摆，直摆之后，虽然这边左侧，但是一样是上面的这个喇叭发出声音，右侧指的是下面这个喇叭发出声音，并不会像 iPad Pro 一样是由右侧的上下来发出声音。 iPad Pro 与 iPad Air 第四代拥有相同的长宽尺寸，只是 Air 部分厚度薄了 0.2 公里，所以相关的配备才可以共用哦。 iPad Air 第四代有银色、太空灰、金色以及新增加的天然色绿色，可供使用者选择，而 iPad Pro 仅保有较传统的银色及太空灰色，这点 Air 比较具有选择性。这时候 Pro 的使用者应该会说，装上保护壳啊不是都一样吗？ iPad Air 除了入门容量 64GB 之外，再往上就是 256GB， 并没有大众期待的 128GB， 只能说苹果真的太会做生意了，这点要扣分才是。而 iPad Pro 则提供多种容量，最低就有 128GB， 而不是尴尬的 64GB， 再上来还有 256、512GB 及最大的 1TB 等四种容量供使用者选择，这项我投给 iPad Pro。 实际测量左边这台 iPad Pro 2020的重量 467.3 公克，而右边这台 iPad Air 的第四代，我们看一下它的重量 467.1 公克，轻了一点点，给大家参考哦。最后是结语的部分，第一项以用途来做选择，如果你是买来做生产力的部分，例如 AR 相关应用、剪辑 4K 影片、 3D 绘图等专业且具生产力的用途，还有你也重视荧幕刷新率、是喇叭的影音效果，建议购买 iPad Pro。如果你只是想用 iPad 来完成一些日常工作及娱乐使用，且对前面刚刚说的生产力、荧幕显示效果没有那么高的要求，那么新款第四代的 iPad Air 就能满足需求。它还搭载了目前苹果最新、单核性能最强的 A14 晶片，表现也不会让你失望的哦。另外，若与第二项价格来做选择， iPad Pro 128GB 为25900元，第四代的 Air 64GB 则为18900元，乍看多了7000元。但若与相同容量的 256GB 版本来看， iPad Pro 为29400，实际上只比第四代的 Air 23900多了5500元。这5500元包含升级的萤幕、120的刷新率、多一颗广角镜头、LiDAR 显示器、CPU 效能的提升以及四颗扬声器等多方面的配置，就看您觉得值不值得咯。以上就是我整理的比较分享，喜欢这支影片按赞、订阅、分享，那我们下支影片见咯，拜拜。本频道每个礼拜都会上传最新的影片，欢迎大家订阅哦。